们就按照它对应的方向把它装上去。那这边要注意的就是，只要连接一支光键就可以了。如果2支光键都装上这个连接卡榫的话，是没有办法把它接在一起的。那我们先装在第1支光键的卡榫呢，你可以不用把它拆下来，因为它在这个操作单支光键的时候是不会有任何的影响的。那就是你在装另外一支光键的时候，就是直接这样子装在一起，就可以继续再来去使用。如果说遇到灯光呢，或者是音效上面有一点问题的话，你有可能是这个电力不足的问题。那我们这时候就要立即的来去帮我们的这个光键来去充电，避免呢造成里面的这个锂电池的一个损坏。今天介绍的是帅气的伸缩光键，可以一键切换7彩的灯光模式，还可以调成静音，快一起来体验看看吧。首先我们介绍它的外包装，那它的包装是一个彩盒的设计，然后呢上面可以看到就是它有这个音效的效果，然后可以伸缩，以及它会有发光的这个功能。那它呢是附的是充电的电池，然后它有一些就是技巧啊，可以去做这个旋转。然后旁边这边有提到它这边的每个位置的一个功能，然后是适合3岁以上的小朋友。转到背面呢，就是可以看到，就是它这边有提到这个开关键的功能，然后它可以伸缩，以及有7种颜色的这个灯光可以切换。然后呢，它也可以2支的这个光键去做合体。那里面呢还有附赠这个 USB 的充电线，那是一个功能效果是非常丰富的一个刀剑玩具。而这轻巧的一个外包装呢，也非常适合拿来送礼哦。接着我们介绍里面的内容物，里面呢除了有光键，还有 USB 的充电线，以及连接2支光键用的这个卡榫。那我们先介绍光键的部分。那整体呢，它使用的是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的，然后边缘呢都有做这个圆润打磨的一个设计，然后也没有任何的这个毛刺，是非常安全的。那它上面呢，其实还有做这个金属的喷漆，所以可以看到它整体是非常的有质感，然后也非常帅气。那另外呢，就是它的这个重量也是非常的轻的，然后这个握把的这个地方呢，它的尺寸就是不管大人啊或者是小朋友都可以很轻易的这样子握住。体的这个造型呢，也是非常的酷炫。那 USB 的这个充电线的部分，它一头是这个 USB 的头，然后还有另外一边是 Type C 的部分，所以呢，这个你可以去使用家里的这个 USB 的座充来去帮我们的这个光键呢来去充电。那这边充电位置是在我们的握把的底部的地方。那待会后面也会详细的去介绍它的电池的部分。那再来呢，还有这个连接的卡榫。那每一支光键里面都会附一个卡榫，但是呢，待会后面会讲解，就是2支光键呢连接在一起的时候，其实只要一个连接卡榫来去扣住，然后再连接另外一个的这个光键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后面有详细的这个解说，再介绍给大家。在电池的部分呢，它使用的是充电式的一个设计，也就是在里面呢，它有这个锂电池，然后我们只要去使用我们的 USB 的这个充电线，然后在旁边底部的这个地方，我们就是插入进去，然后搭配我们的这个家里有的这个座充，然后插入进去就可以帮我们的这个光键呢来去充电。所以你如果外出的话，就可以去搭配行动电源，就可以随时的来去充电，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设计。那如果说遇到灯光呢，或者是音效上面有一点问题的话，你有可能是这个电力不足的问题。那我们这时候就要立即的来去帮我们的这个光键来去充电，避免呢造成里面的这个锂电池的一个损坏。那在里面的这个键刃的部分呢，也是用这个安全的塑料材质，所以是没有任何这个尖锐的地方。然后呢，也可以这样子把它收纳起来，是非常的方便的。那后面也会详细介绍它的这个玩法。接着我们介绍它的功能特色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看底部的这个地方有一个按键，那它呢是我们的开关键，我们可以转过来看一下，它上面有 on 跟 off 的这个文字。然后呢，它同时也是我们切换模式的一个按键。然后底部呢是这个喇叭孔，也就是音效发出的位置。然后中间的这个地方，我们待会开启的时候呢，会看到它这里会有 LED 的这个灯光会显示。然后上面这边呢有一个按压式的一个机关，就是可以将我们这边的这个封盖把它开启，然后呢就可以让我们的这个键刃的部分来去伸出来。那现在就是收纳进去，那它也是可以再把它按一下，然后就可以去扣住，我们就不会让我们里面的这个刀剑刃的部分让它掉出来。
那要把它打开的话，就是压一下，然后这边就会松开。然后我们把我们的这个封盖打开，然后让里面的这个剑刃的部分伸出来的话，我们就是用力的甩一下。这边那其实它可以再就是伸长，我们可以用手这样子把它伸出来。那可以看到它里面呢是有4节的这个伸缩，所以呢我们可以去做一个调整，然后把它收进去的话也非常的方便。那另外这边这个圆形的地方呢是指尖插孔的这个位置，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把我们的食指把它放进去，然后可以做这个旋转我们的光剑握柄的这个动作。那请记得就是我们的这个插孔的位置呢一定要朝下，因为我们这样子把食指放进去，然后要这样握住，那我们大拇指呢就可以去按压这边的这个机关，把我们的这个封盖打开。那如果说你的这个插孔呢是朝上的话，那我们这样动作是比较不好操作的，所以呢，请记得在使用的时候，我们的插孔一定要是这样子往下这样握住，同时呢，去操控这边的这个按压的机关，然后把整只的这个剑刃的部分呢伸出来。那我们先讲解这个旋转我们的握柄的这个方式。那首先我们先把我们的食指放到这个插孔里面，然后呢，其他的这个手指就是尽量不要去碰触到这个握把的地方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去做往前或者是往后旋转的动作。就是往前，然后往后，然后转完之后，我们可以这样握住，在大拇指按压这边的机关，开启这个封盖，然后用力的甩出去，像这样就可以做出一个很帅气的动作。那在做这个旋转剑柄的动作的时候，请记得也要注意安全，避免就是让我们的整支光剑呢甩出去，造成损坏或者是受伤的状况哦。如果是比较小的小朋友，建议就不要做这样的动作，或者是有大人呢一起在旁陪同。那接着我们介绍它的游戏玩法。首先呢，我们先将整支剑把它伸出来，然后看到我们这边握柄下方的开关键，那我们先长按将它的电源开启。那这边可以看到它会同时开启它的声光效果。那关闭的时候也是一样，长按这边的按键，那它会有一个音效，然后就会关闭所有的电源。那就是，那我们再开启一次。它可以听到它这边有这个发出类似集中能量的音效，然后如果我们让它去做这个敲击敲打动作，它会有这个金属碰撞的音效。所以呢，如果你是2只的这个光剑一起使用的话，就会有种真实的这个打斗的这个效果。像这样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上面这个灯光的一个效果。那它呢，总共有7种的这个灯光颜色可以做切换。那切换方式呢，也是一样刚才的这个按键。那我们只要按一下就可以去切换。那这是绿色、红色，然后类似淡蓝色的颜色，然后黄色，还有紫色，这是白色。接着就回到我们的蓝色，总共呢有7种颜色可以去做切换。那它还有一个效果呢，就是可以去让我们的灯光呢闪烁，有点像霓虹灯的效果。那我们要按这个按键，连续按2下。那我们这时候我们会看到它变成是一闪一闪的闪烁，然后我们一样可以去切换它的这个灯光的颜色。那如果要回到这个刚才很亮的一个模式的话，我们就是再按2下这个按键，它就会回到我们刚开始的这一个灯光的效果。那还有一个音效呢，就是可以去关闭我们的这个声音，我们要连续按3下。那可以看到我们灯光还是持续的有出现，然后是这个音效呢就被我们关闭。那这时候我们去做颜色切换，它是不会影响的，包含这个连续闪烁也是一样，不会受到影响。然后我们要再开启它的这个音效的话，一样就是再按连续3下就可以开启。然后关闭呢，就是让它长按就可以关掉它整个电源。接着我们来介绍将2只光剑连接在一起的一个方式。首先呢，我们先将一只光剑拿出来，然后再拿出我们这个连接的卡榫。那卡榫呢，我们只需要使用1个就好。然后呢，装入在我们的握柄的下方这边。那它呢有这个对应的这个位置，然后我们就按照它对应的方向把它装上去。那这边要注意的就是，只要连接1只光剑就可以了。如果2只光剑都装上这个连接卡榫的话，是没有办法把它接在一起的。
那我们先把它装进去，然后呢，我们要让它扣紧在这个光剑上，所以我们再把它旋转，像这样子让它扣紧。然后呢，一样就是对准它的这个洞口，然后把它装在一起，像这样不会掉下来。那如果要拆掉的话，就是刚才反方向，它拆掉，这样就可以分开来了。所以它的装法呢是非常的简单。那拆掉之后，分开之后呢，就是这个装在第一支光剑的卡榫呢，你可以不用把它拆下来，因为它在这个操作单支光剑的时候是不会有任何的影响的。那就是你在装另外一支光剑的时候，就是直接这样子装在一起，就可以继续再来去使用。那接着我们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两支光剑连接在一起的效果。真实模拟的声光效果，充电式的设计也非常的方便，还有许多玩法等你一起来体验。